我的猫宝宝，我的猫宝宝毛茸茸的，真可爱。我的猫宝宝喜欢坐在我的腿上，它喜欢玩球，它喜欢舔我的脚趾头，它喜欢追壁虎，它喜欢喝牛奶，它喜欢吃鱼，它喜欢听我唱歌，它喜欢和我一起睡，它喜欢爬树，它喜欢磨砺爪子。我的猫宝宝不喜欢洗澡，它不喜欢下雨，它不喜欢狗，它不喜欢老鼠，但它最喜欢被我抱了。